下它的界面，我就觉得功能还蛮多的。然后 Blender 是用 Python 写的一个3D 绘图软件，然后不是啦，不是，它是里面有 Python 的一个界面可以去编辑，它是用 VC 写的。是因为被订正，所以它就真的很熟这样。然后我前阵子玩的时候，它里面每一个功能，它下面都会标上 Python 的函数，说如果你要用函数达成一样的功能，可以怎么做。然后我没记错的话，它会拿来宣传的，就是蜘蛛人2的特效是用 Blender 做的，那以及在网络上可以找到一些Open Movie， 就是有些做动画的人。他们就会把它用 Blender 的一些模型啊等等放出来，所以你把它模型download下来，就可以自己变一个动画出来。然后就大家不知道，可能没有看到他在密大上的介绍，我是今天才看到的，就他好像就是大一新生，然后之前对那个 Blender 好像还蛮有研究的，然后希望等一下透给大家可以聊到 Blender 的好这样。可以开始吗？可以。对，就是像他刚刚这样说的。然后，其实我今天的题目就是那个 emulate a GUI animation using Blender 加 Python script。就是我那时候要用 Blender 来做这个 GUI animation， 是因为我在一个就是高中的一个社团里面的影片计划。然后他有要，就是因为那个影片计划就是其实还做的蛮大的，对，对我们来讲那时候，对，然后他临时要赶出一个就是视窗的，就是一个荧幕上面界面的动画，所以说我就想说，我既然我会 Blender， 然后我就来做一个动画，然后让演员来就是配合演出这样，好。那我来自高雄，然后我是凤新高中，就是几个月前我是凤新高中的人，对，在高雄县旧高雄县的凤山，对，凤新高中，然后我在那边参加电研社，对，然后毕业之后我到辅仁大学，然后读那个电机工程学系。对，然后我主要有在玩的东西有就是，现在是玩 Arduino 比较多啊，以前有在玩 Blender， 还有一些做影片的特效，有比较研究这样。然后，现在一直都有在玩那个 Linux， 对。可是你们看到我今天就是用 Windows 8的笔电，就是因为我还没有搞定它那个。就是比较新的那个叫什么？那个词序叫什么 ？UEFI 啊，对，UEFI， 对。那所以说我还没有把光图装进去，不过迟早的。对，然后你们看到旁边那个就是我的作品，对，但是我做备审的时候用的，对吧？就想说那个辅仁大学，就是你们如果坐捷运到辅大站还是什么的，就去那附近就会看到他们辅仁大学的一个扛棒，对，就是他们的招牌这样。然后我用 Blender 做出一个模型，然后 render 出来，然后把它当做我的那个 base 的封面这样。不过我申请的是电机系，所以应该没有什么加分效果吧，我觉得。对，然后上面的那些东西就是那个。最左边就是我的社团的 logo， 如果你们在哪里看到，你就会知道那是凤新电研社。对，然后旁边中间那个第二个是 FCI， 就是我们的就是邀请我来的我们国栋学长，还有对，就是他以前在凤山高中的社团，对，凤中电影支社。对，好，然后我今天要讲这个 Blender 的东西，它就是，应该不少人都有听过，对，我其实是我是，就是它是一个开放原始码的3D 软体，然后，它的优点就是有这几项，然后 Open Source 啦 ，Cross Platform，就是
应该大部分开放原始码的软体都会这样，对。然后还有 GPU Accelerated， 它是最近才加入这个功能，就是在比较新版的2.6之后的2.5、2.6有一个那个，还有一个 render 引擎叫做 Cycles， 对，它就是用那个 NVIDIA 的 CUDA 来加速它的那个会运算功能，不然它之前都是用 CPU 来运算这样。然后还有 Python scripting， 就是它那个界面就是每一个按钮啊，每一个可以更改的参数都会有一个那个给 Python 控制的一个算是变数名称，对，然后你就可以很容易去控制，就是写 script 来控制它，然后等一下会介绍一下。然后那个 OpenMovie Project 就是他们官方会有那个，就是他们不定期会做那种开放原始码影片计划，然后作为他们改善他们软体的依据。对，就是因为你需要改善一个软体，你必须要一直去用它，然后来更新，看说哪一个地方比较弱，然后就去更新它的功能这样。对，然后还有更多就是还有更多，其实就是 Python scripting， 你可以自己去写更多像是什么 plugin 还是什么东西的。对，它其实非官方的 plugin 也不少。对，所以说你们去网络上也可以，就是都可以找得到这样。好，再来我讲 Blender and Me， 然后我会发现 Blender 这个东西其实还蛮神奇的，就是我原本没有想说我要踏进3D 绘图这一块，就是我在国中2年级的时候，就是非常中二的时候，对，那个我有一个那个。我随身碟里面会随时带着一个，就是那个叫什么绿色软体的 database， 就是不像 database， 就是一个 folder， 然后里面装一大堆绿色软体，然后还有一大堆那个 zip 档，就是解压缩出来，然后都是 portable 这样，然后我觉得很爽。然后我就想说，有一天我就想说，我的 database 里面有这么多软体，可是没有3D 软体。对，我就想说，我就去 Google portable 3D 软体。然后就找到 Blender 这个东西，对，然后它基本上它算是 portable 的，然后可是它有一些，虽然说它有一些那个 config 的东西会存在电脑里面，可是基本上你把一个 zip 档解压缩到哪里，每台电脑都可以用，对，对啊，其实就差在 config 而已，其实其他东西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对，然后自从我就是那个发现 Blender 之后，我就想说这么酷的软体为何不学？然后那时候有一个电影还蛮启发我的，就是它就是那个你都知道那个叫什么 Wanted 那个对刺客联盟对，然后他们有那个很酷的3D 子弹效果，就是人打出去，然后那个子弹就一直转，然后摄影机就跟着那个子弹拍这样。对，然后我想说，我是不是能做出一个东西来，然后很快很简单的一个东西，所以我就想到要做一个那个子弹的一个 animation， 然后想说能不能达成这个目标这样，然后就是然后我最后就完成了。行，好，我们叫立马来这里。好。我有，其实不需要。等一下啊。
对，就是这个。它的刚开始它的底还是蓝色的，就是一个在飞的。因为我那时候还没有那么会调，所以它的速度有点奇怪。不过，这个模型其实不算是我做的，我是从 Google 的那个 Google 3D Warehouse 它那个模型库下载下来，然后对，就用它 render 出来，想说就是来做一个目标这样。然后我之后有做一个。Bullet in my house， 就是用它的那个内建的那个叠图层的功能，把它叠到现实的环境中，对，然后再加一些 motion track 这样，然后就还蛮合的。好，然后对，其实我没有关掉，然后再来就是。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就是我其他的作品，像这些，像这个东西，它就是一个那个光线发光体的一个那个 tutorial 做出来的，对吧？然后就是你可以看还蛮有效果的感觉，对。然后它还可以就是模拟 fluid， 就是模拟流水。就是比如说把一个 Q 变成液态，然后变成动画这样。不过其实我做的有点，就是它的材质没有调得那么好，所以有点像碎。对，好了，看下一个。就是我其实刚做的时候还蛮常做子弹的，因为我觉得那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实作的，你需要建模啊什么扔得出来都是就是都没有那么复杂，不需要用到太多的太深奥的东西，对。这个影片它比较重点是在后面的那个有点波浪状的那个纹路，对，就是子弹出来会有那个热，然后让那个空气有产生那个不知道怎么讲，就是那种效果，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应该也是我国中做的，那它是一个实景合成的一个无人侦察机，不过其实它实际上没有那么大，没有那么小，它其实是很大的。对。然后它还可以用那个 explosion， 就是你可以就是用内建的那个function来调，然后把一个东西爆掉，就是跟那个流水那个差不多，还蛮容易调的。对。这是我们社团社会，是这样的，不太好。然后这是街景小黄人，它是用那个，它这个功能就是用来就是，我原本要做一个，原本想说要做一个动画，只是结果到最后没有做就是没有把它完成，就直接用出来这样。那它的功能就是用到那个骨架，对，就是你可以去设定，它那个3D Run 里面都会有那种骨架，就是模仿出一个，比如说你要让一个玩偶或是一个人物来动的话，就像真实环境中人这样动的话，那你就需要用到那个骨架来做位移的动作，这样会比较方便。好，然后
很多都是做子弹，我不知道为什么做那么多子弹。对，然后这个是比较真实一点，这是我高中的时候做的。但是我做 tutorial， 基本上我都会看他，大部分都是看他怎么做，就是，然后再看我能不能就是直接用我多懂的去模仿他，所以我大部分都不会直接照着 tutorial 一步一步做，因为我没有什么耐心。对，就是他的那个蛋壳飞出来的，对。就因为我没有什么耐心，所以我这一部那个五发装子弹这个弹壳测试，它是用我记得我是因为会书的时候好像有什么问题，所以我是把它分段，就是一段一段会，因为它那个时候的 Blender 好像会一小段，然后就 crash， 然后就重开了，所以说我那时候就特别跳到 Linux， 用 Linux 的 Blender， 然后把它会一段一段会出来，然后再那个，因为其实应该有比较会有比较好的方法，只是因为我都会自己想要怎么去做，所以说所以有时候方法不是那么流畅，对，不是那么顺畅的。然后像这个它可以模拟出火焰的效果，这是比较新的Blender做出来的功能。它其实像这些东西都不用到 Python， 它内建就有这些东西，因为它就是一个3D 软体。像你用什么 Maya， 你用那个3D Max 都可以做出这种东西。对。然后这是我最近的，这是也是用 Google 来的那个模型，然后做出一个直升机降落来的一个动画这样，然后也用到那个摄影机侦测，对，就是它会定在那个位置，不会跟摄影机动。对，然后其实这个原来的 footage 它是一个我高三的时候他做的那个，我刚刚说的那个高三的时候的一个电摄的一个 project 叫做 All or Nothing， 就是一个影片 project， 我们要做一个宣传影片来就是让招更多社员这样。对，然后其实做影片这个传统其实是我们有社就是风中电子他们开始的，不过我们那时候之后就联合拍这样，然后就搞很大，对。然后接下来就是我要讲的 All or Nothing， 就是对，其实它就是一个宣传影片的制作这样。可是因为到最后它就是因为那是我高三的时候做，所以到时候大家都要冲学测啊，然后二年级的学弟们也要念书这样，所以说我们到最后整个 team 就是原本因为其实原本还蛮热血的，对，所以但是到最后就是大家都还蛮，就是大家都真的就是没有，即使有心也没有这个能力去完成它的时候，我们就整个就暂停了这样，对，所以说我们只释出预告片而已。然后这是我做的，我们那时候做的那个横条的海报，对，然后你可以看到就是，其实不完全是用 Blender 做的，这个应该算是网络上找来的。然后这个灯管是我用 Blender 去render 出来的，然后这个是实景，然后这个东西也是，这个是一个网络上外国的一个 Blender 的还蛮强的人，他做出一个影片，然后有 open 他的 open source 这样，然后我就把他 model 拿来，我就把他那个 model 拿来再调一下材质，再 render 出来这样。然后这也是不过这一张就比较少那个特效，应该说是没有，对。
那影片中的就都是我们的学弟学妹，所以他们到时候就是因为其实我们拍完的时候，我们升3年级了之后，我们要冲学测嘛，所以说我们不行了。然后他们之后也是就是我们原本要延到寒假再拍的，可是说就是到寒假的时候他们就2下嘛，然后他们课业更重，然后而且他们社团的东西也要忙，所以说到时候就是，而且家里被禁足的人还蛮多的，所以说就是没有那么时间一过就没有那么能拍这样，对吧、就其实还蛮可惜的。对，然后这是我们的全篇幅的，不是全篇幅，就是那个大张海报。对，就是大概这样。然后接下来就是我要讲的正题，就是用 GUI， 用 Blender 加 Python script， 然后来写出一个 GUI animation。对，然后我的发想就是说，因为原本就是你看很多电影，像终极警探4.0啊，还是什么 Skyfall， 还是 Mission Impossible 那种很酷的那种动作片，他们里面都会有那个很酷的 GUI 嘛，就是那种很潮啊，对。然后所以说，我就想说，我们影片中是不是会就是也可以加入这些元素，然后添加一点效果这样。那对，然后我基本上就参考了这3个，然后来做出来，我等一下会介绍给你。那我为什么不用真的 GUI 加上 theme 来就是我为什么不用让真的视窗跑？为什么要做一个动画影片来那个？因为主要是因为我们的时间关系啦，就是说实在，那个时候我手边只有 Blender， 而且我不知道有什么 GUI 的软体可以，就是我不知道什么软体可以让我视窗动。对，就是可以让它自动在我演出的时候动，而且那个时候的话。因为我们时间其实都还就是拍摄时间都还没有那么充裕，所以有时候是我拍，有时候是其他人拍，所以说不是每个人都会控制这些东西。所以我如果做成一部影片的话，大家只要会按再跟 pause 就可以继续演出了这样，对。然后，所以我就做出一个 AVI 档这样一个影片，那。我为什么不用2D 动画软体？这是一个好问题，因为基本上我手边有 Blender， 然后 Blender 的它是3D 软体，它可以无限加入图层，对，所以说，而且我没有学，我也颇久没有碰 Flash 之类的东西，然后，对啊，所以说我就用 Blender 来实现它。然后演员操作的话，对，就是我刚刚讲那个为什么不用 GUI 这样，那对，就差不多这样。然后我们就是演员操作的话，主要就是因为我们做的东西都是就是我们假想这个萤幕是触控的，所以说我们都让我们的 GUI 里面没有 cursor 这个东西，没有滑鼠的指标，所以说我们都是用触控，所以你在那个影片当中会看到，就是到某一段时间某一个东西会突然动，这样还蛮自动，所以就不用去想说有滑鼠这个问题，对。那这就是我构想来的，就是终极影探4.0，他那个骇客叫做 Matthew Farrell， 他的桌面的主题。对，我觉得还蛮吵的，所以说就是我把那个桌面，它是用 Linux 跑，然后它是用 Compass 的一个主题，到时候你去那个网络上找可以找到，就是去打Live Free or Die Hard 4.0，然后 Matthew Farrell theme 就会有，对，然后。对，我就学它那个橘色跟蓝底这样的界面这样，然后
这是他另一个那一个骇客朋友的 base。那我学他的地方就是主要就是他的那个滑动视窗，因为他每一个视窗跳出来都是用滑动，还蛮流畅，还蛮有戏剧感，对，所以我就模仿了这个地方。不过这照片应该看不出来了，对。不过就是因为我找不到他影片，所以我才放照片这样。然后这个东西是它的，这个东西是 Skyfall 的，应该大家都蛮熟悉的吧？有没有人没看过 Skyfall？ 空降危机联机，对，好吧，就大概想象一下，就是它是一个在那个 decode 的一个密码的画面，因为我们的影片里面也有就是用到，就是要解码的一个桥段，所以说，其实我这一章没有学太多啊，就是学一下它的大概的感觉这样而已。对，那这个东西大家应该比较难看出来，它是一个，这个就是有影片的，叫。这就是 Mission Impossible Ghost Protocol 的那个一个桥段，然后他就是在用手机来 track 坏人，对，那就是这样，就是我觉得他那个定位的那个系统，那个配色还蛮可以学的，所以我就把它模仿了下来，对，然后这就是我等一下要 demo 的一个。这就是我们影片当中所做的那个一个 map 的定位，因为影片中就是有一个桥段，就是说那个有一个莫名的坏人，然后要来攻击我们的社团，然后他叫我们，在限定时间内decode出一个码，然后用那个码来找出什么炸弹位置，不然就炸掉高雄市之类的，对。对，就其实还蛮科幻的，对。那我来 demo 一下，这个东西就是那个我的那个 project 档，那它是点 blend， 就是用 blend 开的。好 demo 一下。这是我们的。project 的那个资料，就是一堆资料。好。其实到这里我还没有用到 Python， 就是一个完全就是用 Blender 内建的功能这样。然后这就是 Blender， 你会看到这么奇奇怪怪的视窗界面，就是因为，就是它其实是一个蛮自由的软体，就是你可以随便拉你所需要的一个 layout 这样。对，我现在这样，因为当你在做模型的时候，你在 modeling 的时候，跟你在 render 的时候，你会需要的界面是不一样，所以它有一个很方便的一个那个叫什么？这是视窗管理的功能，这样，像我可以把这个区块往上拉，就引到上面这样，然后它就变成一个全部的这个画面。好，然后我的动画主要就是一个，我还是用一下滑鼠好了。
是一个地图搜寻到的画面。我现在是用你会看到现在黑黑的，就是它在预览模式的时候，它不会把那个纹理就是它不会把那个颜色贴上去，我要等它 render 出来才会有。等一下哦，为什么？好，可以了。好，就是一个，我还是跳出网格好了。这是一个搜寻到可以跳出来的界面，看一下。这个地方，它会有，我按播放动画的时候，它会有那个一个缩放的效果，对，然后缩放之后到目标位置这样，那我就把它 render 出来，render 出来，有，然后再跑。那我现在没有用 GPU 模式，所以说可能会有点久。那它就是一个这样的画面，然后好几张这样的画面，然后组成一个动画这样。那动画部分我这里没有动画档，所以等一下 demo 其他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个 map 的一个城市的，对 demo。那我们下一个 demo。下一个 demo 就是一个上传的视窗，等一下，我的流程怪怪的，哦，应该是要 decode。那这个地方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就是我们收到一组乱码，然后我们要把它 decode 出来。那这些界面就是我说我刚刚做的，我刚刚说我学那个。终极体探还有那些东西做的，那全部都是用 Blender 全部自己手刻出来这样。对，那我来放一下。只有有点多。这边，它是一个就是 decode 然后 match， 然后把东西丢到上面，然后搜寻之后 map 就跳出来，然后等一下，这个是错的，抱歉，是播到 old 的。0813，就是这个，我帮你弄。对，就是我刚说的那个缩放的效果就在这边。对，然后它是跳出来，然后它那个打字的效果就是用 Python script 去做，因为它内建没有用那个没有这种打字出来的效果，除非你用一个一个去加那个关键音格这样。对，那它收到这个地方是85大楼，我们炸弹其实就藏在85大楼这个，那是影片的剧情。对，然后好，我开我的 project 档。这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我做到最后是做到这个，就是你现在你刚开的时候，它还没有载入它还没有载入 Python 的那个 script， 它动画还是不
不会动的。看一下，它不会跳出来，它不会一个一个跑出来。所以说，这个 layout 有点复杂。它下面这个地方就是可以测试 Python 的那个 script 的地方，就是那个 console。然后，我们在写 script 的时候，主要就是在用一个它里面有一个编辑器，那你可以把你的 code 打进去。那像它在引用这些模组是还蛮方便，只要像这个 bpy.ops.object select 什么 all 的，这个你在 Blender 官方网站上面都可以查到它的那个资源这样。那你如果不去 Blender 查，你要查这个变数，像是 font size， 你可以看到它这里就是有 Python 的那个注解，然后怎么用 bpy. 我看不太出来，反正就是一个存取的一个变数名称这样。对，其实就是用那个来写 Python 还蛮容易的。对，就是你随时都可以看到你要存取的变数的东西，不用再去翻那个手册这样。那这就是我的 code。那它主要就是在我来找那个好了，就是我来找一下刚刚那个打字出来的效果。就是其实我会用 Python 写，就是因为它可以模组化，就是因为我可能不止一个视窗要做这种动作，我可能要很多视窗，都要引用到这个动作，所以我用 Python 写出来会比用一个一个设还来得容易这样。对，那我找一下我的，应该是。其实这是我1年前写的，都有一些没有很记得，应该是这里吧 ，text out 这边，对，就是它可以，就是你把你的 text 输入到一个框框，就是我用它这里也有那个 custom properties， 可以新增你所要的资料的栏位，然后我是用新增一个这个东西，然后把我要的文字打进去，然后再用 Python 去抓它，然后再让它就是一个字一个字打出来，这样，在每一个关键一个，因为你需要让它秀出一个一个跑的动画，就是你需要手动设定一个一个关键一个，但是所以我就用 Python 来做这些事。对，然后还有这里 switch in focus 这个模组就是拿来做它的视窗的 focus， 像是我先让 run script 一下好了，就是让它展示一下它的 script， 然后这个东西就是它物件的那个 material 就是它的材质的应用，就是如果你像这个 win title focus 就是 focus 的视窗嘛，那它就应该变亮，就是它的标题应该要变亮，然后我用 Blender 来把变亮的那个material 把它应用到哪一个物件上面。所以它就会跟着我所要的，它就跟着我所要的那个东西来变亮，这样，我所要的关键一个。那你可以看一下，我按一下播放。对，我按错。
那个影格在变动的时候，它的 material 它是会自己跳换、自己切换。对，就是它到哪一个关键影格会自己把哪一个东西设成 focus 这样。因为我会很常用到 focus、defocus 这个动作，所以说我就把它摸出挂。对，那这个应该就是刚刚那个 map。但是刚刚那个 map 是我先用一个 project， 然后把它输出成一段影片，再贴上去，所以这里看不到。对，应该没有什么好讲的。其实，因为光是 focus 就是视窗 focus 就会有很多问题，所以我写还蛮多程式是在用在那个上面。对，然后还要随时更新 frame， 还要自己写这一条，对，不然它不会跟着你播放来更新。对，那像这种很简单的位移这种缩放，它都是用，就是我就是没有在用 Python script 去写，因为它其实没有必要，没有必要去抓一些就是。因为这是3D 软体，你可以随时位移位置，你不需要再用那个一个 script 去把它数字化这样。对，这是我的 decode。那接下来是我什么？我都看不到我往右标滑数。那接下来是 upload。这个界面还蛮酷的。那它的影片在这里，对，就是我刚把那个 decode 出来的东西拿去 search， 然后 browser 就跳出来。然后它就滴，然后分割出来，然后就资料就跳出来这样。对，那还有维基百科，然后再来的剧本就是他那个主角的同伴有一个要传档案给他，然后所以我做了一个传档案的画面。对，然后 retrieving 跳出来。然后就把炸弹的画面传出来了，对。那个地方 focus 没有设定好，所以不过应该还好啦，对吧？那像这个东西的话，也是我特地去，就像 map 一样，是在用另一个那个专案档在输出的。对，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的 project。问一下，就是像这样可以做到多久？做吗？其实说实在我忘了，不过 render 当然是最久的时间。那如果你很熟练的话，你这样拉来拉去，应该不会超过1个礼拜。对。因为其实我也是学到 Blender 在学 Python 的，所以说我 Python 没有那么熟悉，一些什么演算法，一些就是把字串列出来那种演算法，我没有那么熟，所以我还要去 search 一下，这样。然后的 upload。在这边，这冷气好强，我比较干嘛？还没有跳出来，有在我这边。开太多，稍微加速。哦，我知道。那这个地方比较重要的地方，其实视窗就是跟刚刚那个地方一样。那比较重要的地方就是你刚刚看到那个 file retrieving 的时候，它的那个叫什么
那个就是那个 bar 会跟着它的 retrieving 的爬数来跑。那这里没有显示爬数，那个代表我要 run script 一下。再看一次那个动画。这是预览界面，所以有一些东西输出的东西不会跑出来。之后面就跳下来。那爬树好像不见了，反正就是那个东西也是用 Python 来写的，对。那下一个就是我的分镜剧本。其实这个东西没有很实际用到，不过我觉得他们官网在做那个 movie project 的时候，你去看他们的有释出一些就是在制作中的影片，然后他们其实有用真的动画，就是真人的模型来做一个就是分镜剧本的动作，就是每一个角色要演什么都可以让那个演员知道这样。那分镜剧本就是我直接用搜寻好了。对，像是这种东西，它一个一个拉就还蛮快，有点像。它其实你用熟悉的话，这种东西就会像 Google SketchUp 一样拉的那个，就是还蛮快的。那主要细部的话，调整会是最耗时间的地方，就是像你要什么材质啊，你要怎么 render 它这样，就是有很多细部的东西。对。尤其还有动画也是蛮耗时间的地方。那模型的话，就是还蛮，它建模的东西还蛮方便的，它工具，对。那我也看一下动画哈，就是我好像没有。就是角色从门走进来，然后这是电脑教室，聚在一起这样。对。不过这说实在，我们没有实际用到，我只是要很简便的告诉我同伴，就是我的剧本要怎么拍，因为那时候我不能去拍这样。那之后有这个85大楼其实是我用 Blender 来建模的，因为我没有用 Google 上面的，是因为第一个有可能会有版权问题，第二个他们的模型都很粗糙，就是他们就是做一个这样的形状，然后贴一块皮。但是我们如果要让85大楼做出爆炸的特效的话，你需要把每一个像是窗户玻璃跟玻璃的爆炸效果跟那个瓷砖的爆炸效果是不一样的，所以你要把它分出来。对，所以我就特地做了一个模型，可是因为到时候影片就是暂停了，所以也没有继续下去。那个模型就这样，我来看一下啊。应该在外面。
这个东西是我为了要 render 它而建的。对。那我这个模型它是把每一个细到每一个瓷砖每一个玻璃都做出来，有点强迫症。不过我觉得这是有需要的，因为它每一个碎片的地方会依照它的瓷砖的细度来碎裂嘛，所以说这应该是有必要。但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会render出来的时候，因为有很多顶点，所以它render出来的时候会很慢。对，那就是我的报道，它没头没尾的。接下来有没有什么 FSH？ 就是我要建立一个大概的风中的一个模型，想要把它用在地图里面，这样。那 shooter， 看一下 shooter。那个不好意思，我知道好像在一下子快到最后一张了。shooter， 这个我看一下是什么？对，就是这个。这个就是那个我用那个人家 Open 的一个模型，然后把它材质全部改成绿色发亮这样，然后让它转，就变成一个很像 CS 还是很像什么的一个动画。对，那个其实也是要做的像，就是刚刚那个搜寻到那个奇怪的那个东西，那个炸弹的模型，就是也要做的像那样，只是还没有完成这样。Screen 的话，这个 Screen 应该是我测试用的，这就是我刚刚说那个数字跟着它的 bar 的宽度跑的那个。那我先 run 一下 ，run screen。好，能看到它就会跟着，它就会两个是连接在一起的这样。对，我会用我的 script 来跑。对，大概就这样。就差不多到这样，然后谢谢大家。可以发问一下，就是你影片所以是拍摄到一半的对吗？对。那就是已经拍完的地方可以试出给我们看一下之类的吗？其实我一直都很好奇，就是很想看你们影片到底。没有，因为我这个东西都是在测试阶段，所以我没有放到影片里面。那真正有影片的地方都是只是人物在角色在演而已，你们可以去 YouTube 找一下，就是双凤点子，要不要？因为那个东西其实它的，因为现在时间的问题，所以我不太方便放。就是你可以去找，你可以打 All or Nothing， 然后在台湾网页搜。如果你到外国网页的话，可能会搜到美国某一部电影，但是对那是我们不小心撞你这样。对，那就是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这样。好，那还有什么问题吗？谢谢，就是我觉得当大家还是大